当千万粉丝的翻唱网红突然被关掉伴奏现场清场，本来以为呢会闹出笑话，结果没想到他们不仅没拉胯，有的反而越战越勇呢。短视频平台拥有580多万粉丝的于闪闪，在某次路演上被音响老师呢故意关掉伴奏，没想到没有伴奏的歌声反而更好听了，妥妥的实力派歌声啊。琴弦随悠长在分裂的黑夜，你不知道风的颜色，不知道被分散的轮廓，不知道时光背面的我，思绪踏过星河，你不知道雨的凉风，不知道被打湿的沉默，不知道时光十分小说，而我是你。没有伴奏吗？你们听不到伴奏吗？梅林老师，你故意的。凭借甜美的外形爆红网络的小三金，如今呢已经成为了1800万粉丝的音乐博主，毕业于沈阳音乐学院，曾经参加超级女声沈阳高校赛区，并且获得亚军。这么专业的歌手竟然还需要用清唱来回应唱功争议。带不走的就留下，做钢蛋梦里还是云霞，梦外雨化成她，来把他伴奏管了。谁爱谁恨谁怕，结局动力崩塌，何必暴晒在融化。从前你只想见唱火过多首歌的戴雨桐，凭借姣好的面容和一双大长腿吸粉2000多万粉丝，当被要求关掉伴奏清唱，这下好了，清唱比伴奏更好听了。人海里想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我只想见你，穿越了千个万个时间线里，人海里相依。长相甜美、举止优雅的 Kiki 大魔王，加上乌黑的大马尾，显得尤为干练。当他路演清唱《女儿情》，这甜腻的声音，我估计唐僧听了再也无心去西天取经了。鸳鸯双栖蝶双飞，伴奏。鸳鸯双栖蝶双飞，满园春色惹人醉。经常翻唱日语歌的大门艺，常常的被质疑用声卡唱歌，当他关掉伴奏现场清唱华晨宇的《烟火里的尘埃》，这真是又刚又强啊。关掉音乐，表情要让这世界安排。垃圾，你用了声卡。我只是我，我只是我，只是一场烟火散落的尘埃。好啦，本期节目就是这样，节目的最后一起来看一看还有哪些关掉伴奏唱歌好听的网红，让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何将是你全部半生会心间一炷香，你是我不慌忙清风红间夜，夜已成舟，已成星月。